常不要拿那个马桶的那个这边玩好不好？他是公车司机的搭档。好，大家的智力都退化了。好，看一下，来看一下第三题，来看一下。好，这题我要说明一下，这题很多同学可能你可能会算啊，但是有一些细节你可能不见得知道啊，所以你稍微听一下比较好。好，今天有一艘船啊，上面有2个人啊，各拿一颗球。好，本来是静止的 ，OK， 好，好，那现在重点来了哦，发生什么事呢？好，我把这一颗球以 V 里面掏出，可以吗？好，同时呢，乙呢啊，这个是甲啊，甲呢以 V 里掏出啊，乙呢怎么样？以负2 V 啊，这边其实有个负号，你要注意看到啊，负2 V 反向掏出。好，那结果呢？这艘船会往右边跑还是往左边跑？右边嘛，很好。为什么？好，你如果觉得看不懂，我们现在把它简化好。先假设乙没有丢，甲丢球的话，你船会往哪边跑？你如果只先看甲丢球的话，船会往哪边？往左。好，那如果只看乙的话呢，船会往哪边？往右。好，那2个都丢了。好，我再问的简单点，如果2个丢的速度刚好一样，那船往哪边跑？如果2个丢的球都一样，那船往哪边跑？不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重点是，你看我现在还没有讲观念，你就直觉就可以猜得到船应该是往哪边？往右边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至于为什么，你看一下，今天关键就在这里啊。这时候呢，我们还是用到动量手段，好，注意哦，因为怎么样？因为他们没有受到外力，注意哦，这个条件很重要啊。这个有时候你要追写，这边有时候我们都会强调这个概念啊，因为有些同学都会直接写哦，因为动量手段，所以怎样，这样写其实是会有问题的。哦，包括像之前我们那个在考模拟考的时候，就有要求同学你在写，如果写因为动量手段怎样，其他至少扣1分，因为动量手不是原因，动量手是结果。好，你要找出什么条件下动量才会手段啊？因为不受外力，所以怎么样？因为他们丢球的这个过程都是内力，好，所以动量手这样子啊，所以呢，一般就这样写啊，所以怎么样？一般就写原来的动量啊要等于后来的动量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注意哦，很简单，本来的动量是0，有没有？那后来动量变多少？注意哦，这时候比较复杂，等于是吧 ？m0v0 啊，球的速度啊，加上呢 m0乘以多少？负2v0啊，这是2颗球的动量。再加上呢，因为人跟船啊，2个人加1个船，他们一起的啊，所以乘以多少 ？v prime。OK 好，所以好，最后呢，其实 v prime 就出来了 ，v prime 等于多少？就等于呢，啊，2m 加 m 分之怎么样 ？m 等于 v 啊，而且你注意哦，这个答案是正，啊，正的代表它怎么样？向右，啊，这很正常，啊，负的就代表向左。那跟我们刚刚的判断是一样的。好，细题可以吗？好，没问题。好，那现在注意哦，重点来了，第2小题要问的是什么？如果呢，后来呢，乙接到甲的球，可以吗？好，可是呢，甲怎么样？甲比较怕他，甲怎么样？漏接，好，它意思就漏接的意思，好，那结果会怎么样？好，注意了，那第2情况呢？注意啊，第2情况呢，变成呢乙呢接到球，可以吗？可是甲怎么样？甲这个球怎么样？漏掉，好，
好，那这时候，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看这个过程哦，接球的过程怎么样？也是一样嘛，接球的过程有没有受到外力？没有嘛啊，接球过程怎么样？动量也是守恒的，看到没有？也就是说，接球的前后动量是守恒的，可以吗？哈。好，那我们示范，所以呢，这时候的理论上这颗球已经快要被接到了，好，所以我再画一次这个图好了，好，这个日本图画一下哈。好，那漏接的那就不讲了，漏接它就怎么样？那个球就跑就掉到水里，好，那这时候注意哦，这时候你还要小心的观念怎么样？我接到球之前呢，这颗球怎么样？有一个速度，还没不打紧哦，传有个速度啊，我传有个速度啊。搞清楚哦，好，所以呢，我接球前跟接球后怎么样？是不一样的哈。接球前的话，其实两个都在动，所以怎么样？接球前的动量是 m0 v0 啊，加上呢 m 加2m的怎么样 v prime 啊？这个 v prime 其实刚刚已经算出来了。好，那接球之后呢，就简单嘛，接球之后就全部都怎么样？都在一起了。好，这边啊，加上 m。加2个人，好，乘到 v double prime， 就这样，好，那我们把 v prime 带进来 ，v prime 刚刚其实已经算出来了，在这里有没有？所以把它带进来，所以得到就等于呢 2m 加 m 分之怎么样 m0v 好，而且发现其实结果很简单，它们刚好是分母的相对。所以呢，最后就出来了，所以我的 v double prime 就等于大 M 加2m 加 m0 分之怎么样？2倍的 m0v， 好，当然是怎么样？相应。这样可以吗？不过这个是比较直觉的做法啊，我这边要示范另外一招啊。你如果观念清楚了，其实还有一招，甚至会更简便。看一下啊，另外一招怎么样呢？哎呦，这怎么求救？这个东西，哦，这没看好。跟中年一样。那就中，吓一跳，我以为他上不去，我就不用上课了。好，这个。好，这个第二题呢，我另外一个方法呢就有教你啊。另外一个方法，我可以利用一个比较简单的概念，但这个比较不直觉啊，但是我只是示范给你看啊。我们可以全部来看啊，就是说呢，我还是全体来考虑的话呢，全体的动量是守的，啊，也就是说呢，我现在另外一个例子是说，好，我跟刚刚不太一样的，我刚刚算是这艘船跟这个人啊接球前后动量守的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现在讲的是怎么样？我今天不是漏接那个球，我也把它考虑进去。那这时候呢，就变跟最开始你动量守恒了，懂不懂？所以最重要，这时候你可以有另外一个概念，就是说，好，我丢球之前，动量是0，那接球之后呢，动量也要等于，有领导啊？只是这时候比较不一样是怎么样？它有一个球漏掉了，这个我画这个图给你看啊，这颗球怎么样？还在飞啊，看到没有？好，那不一样是这颗球怎么样被接到了，所以它们怎么样？一起往右边跑。好，所以假设怎么样 ？v double prime 好，所以这时候的概念比较不一样，是怎么样？我这一颗球虽然漏掉了，我也把它考虑进去。这样子好处呢，这时候呢，我还是一样，最开始的时候动量是0，好，我还是这样写好 ，p 0要等于 p double prime 好，就等于我原来的最早的动量会等于最后的动量，对吗？好，那最早的动量知道？好处这样还是0嘛，有没有？那最后的动量的变成呢？注意看哦，这一颗球没有被接到的，它还在哪边？继续飞。好，当然之后它会落地啊，或是落到水里面啊，然后最后停住。可是落到水里面最后停下，那是受到水的阻力，那是另一回事的。好，我们不考虑那个水的阻力的时候，它还是动量守恒嘛。
所以变怎么样？变大 M 加2M 加 F 零乘到 V double prime， 有没有？这样的好处是它可以连一开始我连中间接球前后都不用管它了，我连丢出去速度都还不用理它了，我就直接算到最后。好，所以这时候你看到结果怎么样？一样。好，所以呢，我的 V double prime， 好，你看到这个你算出来的结果跟它一样，我就不再写。好，好，这两个概念你都去比较一下啊，就是说。当然都 OK 了啊！你第一个，我刚刚讲的第一个方法是比较符合大家的直觉啊。一般在想这种题目的话，大概都是会用这种方式来算。不要。好了，难得微重问的啊。第一个怎么算知道吗？就是接球前后的动量手，可以吗？可是我接球之前是两个都在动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时候球有动量。传家人有动量 ，OK， 可是接了之后呢，因为接了之后他们会一起动嘛，所以就变成是 V double prime。不要太过分哦。好了，没关系啊。第二个怎么样？你们就这样，然后老师在第一小题呢，我看我这里就可以讲2节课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第二个什么问题？好，就回去想不懂因为我说真的，好了。第二题我在讲是第二题的概念，就是我刚刚其实漏掉一个，有没有？所以我不能跟最开始的动量手，因为我考虑的状况不一样，可以吗？所以我只能利用接球前跟接球后来做动量手，可以吗？那我刚刚这个技巧，这个是比较进阶的技巧，就是说，好，我反正从头到尾都是2个人。2个车球加上1艘船，整个的动量来算。OK， 那这样的好处是它可以跟最开始的动量来处理，来做动量手。所以最一开始的时候动量是0，可以吗？那最之后呢？因为最之后是接到球之后，1颗球加2个加1艘船一起在动，可是不要漏掉了，它有1颗。好，所以这一招的做法，原因是有些同学会问，那我为什么不能跟原来的动量手？因为可以啊，你要跟原来动量手，你要把这1颗也考虑进去，可以吗？所以结论是你把它考进去，还是可以用。好，这一招其实也不是我莫名其妙想出来，这是有些同学会有这种错误的做法。好，我就可以跟他建议说，你说这样写的话，把这个加进去一样也可以。OK， 为什么这样？F 比 V。因为我接球之前，它的质量是 F 0，速度是 V 0的。那你不是说2颗球到底在飞的时候？对，可是因为我们另外一颗肉接了，可以吗？你如果把那个肉接，对，好，这个对，这个有另外一个情况。你如果把这个肉接的算进去也可以啊。我在上面看到，我这颗球是肉接的。那肉接的意思就是说我接球前呢，是不是有一个 M 乘到-2 V 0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那我接球之后呢，怎么样？它继续飞嘛，因为它漏接了，所以它怎么变？我可以把它加进去嘛，反正前后都没有差嘛，可以吗？那这样写的话，是不是可以再把它等于原来的0？其实都相通的啦，这样可以吗？没问题。好，只是你没有这一项，你不能等于0。好，有没有听到？你要加这样才会等于0。好，你体会一下这2招其实蛮重要的差别，是这种差别把它搞清楚。好，有问题？好，刚有问题？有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好，刚刚有点像关公在读书嘛，因为他书都放在那边啊，是吧？有没有看那个什么？不是有一个补习班老师教历史的那个？吕什么杰？就吕杰啊。为什么？你知道关公为什么读书要这样？因为他有一次他的花眼。老花了，有点是那个老花。有没有看过啊？那不用看了，那个其实都是在胡乱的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其实他胡乱之后，我对那种历史故事真的，我真的知道关公为什么当年是那个为什么这样在读书了你看这个，算了。